大家晚安，我是张欣。今天加班加到特别晚，9点半才回到家。不过我今天路过牛肉面店的时候，脑袋突然浮现一个画面：我们小时候没钱的时候只能吃汤面，后来有点钱就偶尔可以吃吃牛肉面，但永远花不下钱下去吃的就是牛肉面店的小菜。牛肉面店有哪几种小菜？老板你印象最深刻的？皮蛋豆腐吗？皮蛋豆腐。泡菜。泡菜。对，跟我吃的都不一样。我只喜欢吃三种，一种就是我们之前做过的凉拌豆干丝，对。第二个叫做凉拌海带，对。第三个就是这个糯米椒炒豆干。哦、今天晚上我就想要来炒一个那个糯米椒炒豆干，犒赏一下辛苦了一天的自己，顺便做明天的便当菜，然后也怎么样拿来配酒喝，因为明天一早又准备要下雨淋淋了。好嘞，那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这里面有几个原料，之前我们做福兰小炒肉的时候也用的是台湾的这个糯米椒啊，对对。然后有几个网友在下面问，我也想在这边跟大家解释一下。第一个，他们问这个辣椒会不会很辣，跟各位报告、嗯、这个是茄科辣椒属的辣椒，但是它一点都不辣，对，完全不辣，所以大家不要担心。可是你到市场买的时候最好问一下摊贩，你不要看着它绿绿长长就给它买回来哦。它有另外一种叫做绿线椒，它是会辣的，这种是不会辣。它很神奇的是，它虽然不会辣，但是它含有丰富的辣椒素。人家说吃辣椒会减肥，主要是因为里面有辣椒素。辣椒素具有燃脂和加速新陈代谢的效果。这一种糯米椒或者是青龙椒，它不辣，但是它却含有丰富的辣椒素，可以带来同样的效果。好的。今天我们要做的就是糯米椒炒豆干。首先，豆干把它切片，今天这个是五香豆干、欸、其实很香耶、欸、对，你哪里买的？就豆干店。嗯，很香耶、欸、一般有这五香豆干，也有不是五香的，就一般的啦，其实就看个人喜好、嗯、啊，老婆你不是一直说要问我什么问题、啊那个、我等了好久。糯米椒为什么它叫糯米椒这个、啊、大家看一下，我们找一根比较像，看这个样子，中间这一节像什么？其实就像糯米肠啊，这个样子，所以就把它称为糯米椒了。其实它还有别的名字，叫做青龙椒、哦、在日本啊它叫做什么福建糖心子吧、哦、对，所以有的人叫做青龙炒豆干，有的就叫做豆干炒糯米椒，或糯米椒炒豆干，其实都是一样的东西。蒜头就是用力拍一下，拍到飞手，太用力，不要这么轻，拍一下，然后粗犷的切几刀就好了，不用切成末哈。就把它切滚刀嘛，对不对？滚刀，好，不要太小哦。转来转去就对了、嗯、对，上一次我们炒，原本我在想我们家小孩应该不吃，因为他们很讨厌那个辣椒还有青椒的味道，对，就没想到大受欢迎，然后抢着吃、啊、还炒了第二盘，很难想象、哦、对、啊、所以大家就知道其实它真的不辣，而且很好吃。对，辣椒里面的营养成分有很多，这还有丰富的维生素 C 维生素 A， 还有我们刚刚讲的辣椒素，甚至类似鱼油的 Omega 3它都有了，对，所以它有这个辣椒的香气、嗯、对，然后你不敢吃辣，其实这一种就会是一个最好的选择了。好，切滚刀块，如果你喜欢吃辣的话，可以再加一颗朝天椒或小米辣，热锅冷油加一点啊，太多太多太多，没关系，等下再掏出来。今天上班上多了，头昏昏眼花花。好，稍微加一点油。我们讲过我们喜欢吃这个猪油渣，今天特别多买了一些些。嗯，以油炸油效果最好，萃取的速度特别快，把它切成薄片。好嘞，摊开，先把猪油给炸出来，我们一会儿用这个猪油来炸豆干。我们用中火煸猪油，煸到差不多这个程度就可以关小火，然后把这个猪油渣给捞出来。
如果你不喜欢吃猪油的味道或觉得麻烦的话，用一般的大豆油来炸就可以了。我们是喜欢吃猪油的味道又喜欢吃猪油渣，所以我们特别都会加一下。我这有没有像虾饼哈？有点像，很像的哦。小朋友都挑这个吃。嗯嗯，你看，就可以炸出这么多油哦。那你就直接用这些油来炒豆干。对。开大火。开大火。哦。豆干需要花点时间吧？对。我们是喜欢把它煸到焦焦的，对。那有些人会觉得煸的焦焦太硬，那就看你自己的喜好。我们会把它煸到焦焦的，再去收那个酱汁，感觉比较有口感。对 对。而且它的表皮稍微有一点孔洞，对，跟皱褶了哦，觉得那个吸汤汁的效果特好。对。好，我们就用猪油来炸这个豆干一粉。好，我们大概炸了一分多钟，看到表面已经有一些焦黄了，关小火。看起来就很香了哦。对，先把它捞出来哦。我们这个豆干呢，有先把它先煮过，煮完以后，然后再切。因为我觉得为什么要煮？它不原本就熟的吗？嗯，对，它最主要是因为怕防腐剂的问题。嗯。所以以前我妈妈都会跟我讲，豆干啊要先煮过。对，我们比较不了解。传统豆干厂的整个制程啦，一方面担心防腐剂，一方面就是担心它颜色染料的问题，先煮过就不用担心这事了。好，我觉得这个豆干啊，煸过以后，你看它中间那个洞，光吸汁，等一下就可以想象很香了。对了，这就是为什么要炸，一方面增加口感。嗯，现在只要留一些油了，该多的油就把它倒掉了。好，开大火。嗯，我们现在来炒这个青龙糯米椒。红红给它下去。如果你喜欢吃比较脆的口感，就稍微拌炒一下就好。但是我们喜欢吃比较软一点点的那种口感，炒到软了，它更会产生出这个青龙椒的干香啊，或糯米椒的干香。所以我建议炒软一点，比较好吃。刚才讲说，我们后来不是那一天炒了第二盘吗？对，第二盘就是我来炒的。因为我发现炒的不够软，结果吃起来有点碍口，就是那个糯米椒有点碍口，所以还是我觉得有需要炒软一点，炒软一点比较好吃。对。炒一炒，看一下它已经有点软了，然后用鼻子闻一下，那青椒的香味已经出来了。这个时候我们把它剥开一点点，先加豆豉在中间，稍微拌炒一下，把它的味道给炒香来。蛮香的。再来。把那个蒜头跟辣椒通通给它加进来。豆豉进去就有一个特别的香味出来哈，豆豉的香味就来了。特殊的香味。好，拌炒一下。其实这个样子已经可以当做一道菜了。嗯，对。对不对？对。单炒青龙椒，青龙偃月刀，单刀不会啊。我在那边一直闻到豆干的香味。好，下豆干。快炒，开大火，噔噔噔噔噔，最好吃的猪油渣加进来，画龙点睛之妙啊！好，看起来已经很好吃了吧？对，这个时候我们准备要紧接着就来调味了，开大火，酱油从锅边呛进去。酱香味就出来了，颜色就上来了，有没有？对，豆干立刻把这个酱油给吸住。煸翻的时候，它把锅边的那个焦焦的物质都点上来哈，所以它吃起来就会有个锅气。香味，你看锅气出来了哈，对，很明显哦。来点米酒。你看那个以前我们在做菜的时候，我们老师就一直不停的翻啊。炒出来就是真的就是特别香。最后几个画龙点睛的东西加进去，一点点的味精，一点点甜口的糖，砂糖，还有我们炒小炒肉的时候不加的，
但是炒豆干我觉得一定要加点胡椒比较对味，比较香，胡椒粉加进来，好嘞，翻炒几下，好香哦，熄火，出锅。好有复古的感觉、哦。对，小时候吃这个可下饭哎、欸。对。小时候炒什么东西就是要咸、要辣、要油，吃起来就会有幸福感。对。我觉得这个这一点倒是眷村菜跟客家菜非常类似哎、欸。对。咸、辣、下饭、油，对，就是香。试吃的时候又到了。但是我们还是要例行减肥政策，大家有没有发现哪里不一样？没有白饭。嘿，今天不配饭，咱们就吃这个尝尝看。先来块青龙椒，也是糯米椒，香，香，它没有吸肉汁的味道，可是它把整个酱油啊、大蒜啊，还有豆干的味道，还有锅气都吸在那个糯米椒里面。豆干，那尝豆干，用猪油煸过，真的比较有口感，而且味道真的吸在里面。其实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幸福感，就是加上猪油渣，嗯，好香哦！大家一定不要忘记了，如果条件好的话，买个猪油下来吃一下，真的味道不一样。条件好，猪油很便宜，好不好？你要住在传统市场旁边啊，你还要有时间去买啊。对，这个都需要条件的、啊。你看，咸咸香香油油的，就让我们回到了小时候眷村的生活。这一盘三四个小孩加上两个大人，就要配下一个晚餐了，对不对？该夹馒头的夹馒头，该配白饭的配白饭，也就这么一道菜。有没有肉味？有，就是这个猪油味。能够有一块猪油，其实就是小时候最幸福的事情。好嘞，今天晚上已经晚了，我们也不多说，我们自己拿着这个小炒去怀旧吧。各位好朋友，张欣上菜，咱们下回见，拜拜。